嗨，大家好，好久没有看到金多了。今天呢，我去看看金多，他怎么样了？说到金多啊，和大家解释一下啊，是在2年前呢，我在路上散步，看到一个金毛犬呢，它忙来忙去，脖子上还带了一个项圈，看样子是应该找不到主人了。那时候还是冬天，我觉得呀，外面冰天雪地，怕把它冻坏了，就把金多领回家了。后来呢，又贴出了很多寻狗启事啊，就是问谁丢了狗以后和我联系。很长时间以来呀，也没有人和我联系，结果他就成了我们家的一员。再后来呢，当然了，我也没有养过狗啊，可能不太知道它的习性，没有办法，它好像是生了病，也不愿吃东西。无奈之下呀，我就把它送到了一个朋友家的在农村的一个院子里养了起来。过了不长时间呢，我就看金多身体开始恢复，他有活力重现，也喜欢玩耍了，吃东西而且还不挑食，什么东西都吃。从这点上看呢，我觉得呢，也许这条金毛犬它并不属于楼宇温暖的舒适的生活，它应该属于大自然了。也许我们人类对狗的那细心般的呵护，并不完全符合狗性，所以呢，我觉得人们对狗的像婴儿一样的关怀呀，也许是一种错误的方式。你看，今天我来到了朋友的乡下，把金多放出来，他活泼的样子，在草丛中玩耍的样子，非常非常的有活力。中秋，明天就是中秋节，瓜果梨桃都下来了，这院子里的梨树还有沙果树，树底下掉了很多成熟的果子，它吃起来非常带劲。就是这样，我们人类有的时候总是从我们自身的思维出发去判断一些事物，老想让一切东西都符合我们自己的思维方式，实际上是人类的一个莫大的愚蠢。人有人性，狗有狗性，狗就应该让它回归它本来应该属于它的世界。看到了吗？这是金毛犬，我起名它叫金多。你看，因为不知道它原来的名字，现在它已经习惯了，喊它金多的时候，它已经非常非常的开心了。开始的时候给它改名字还很费劲呢，喊它金多，它愣怔怔的不知道在叫谁。时间长了，好像它就已经知道自己改名字了。哎呀，想起来也感到一丝丝的苦味，因为它的主人不知道它的下落，不知道痛苦成什么样子。但是呢，今天它的主人如果看到它现在像一个野孩子的样子，也可能是很失落，因为原来在楼宇里、城里边养狗这种方式和农村这种散养
金墩完全养成了一个野性十足的家伙。不知道从哪捡来了一个什么东西，就开始吃，就啃。这里边只需要防范他不知道那个死耗子，就是死老鼠，就是人们把老鼠咬死了之后的那种老鼠，基本上就不存在什么危险。当然，也许这种养狗的方式啊，在西方国家呢，可能也会有人起诉你。据说在新西兰，你人住什么样的房子，就要把给你的宠物住什么样的房子。如果你在外面给它搭个笼子圈起来，可能就被起诉了，就是虐待宠物。也许那种思维有些过吧。